有个 P 点，它会满足 PA 加2PB 加3PC 的 AB 向量，然后它一样要求那个三角形面积比，它要求 PAB 比 PBC 比 PCA。第二个假设，三角形的面积是12，三角形面积是12，求 PAB。 所以一开始，当我看到三角形面积比，我的习惯就会去想那一个公式，我的习惯就回头想这个公式，所以我就必须去找到 LPA 加 MPB 加 NPC， 让它是0。那这记法很简单，就那3个顶点嘛，然后有一个共同的开头，有个共同的开头，就那 P 点 ，PA、PB、PC。所以回头来看，题目给我的这一个。 PA 加2PB 加3PC 的 AB， 只有谁不合格？哪一个是长得跟人家不一样的？AB。可是 AB 我要换成什么？一定要谁开头？要 P， 可以吗？这里大家都是 P 开头，所以你一定要换 P。所以向量我们最常问就是，我怎么知道我要换什么？你必须去想，基本上你要去知道，这里全部都是 P 开头，所以你一定换 P， 可以吗？你一定要换 P。 所以就会变成是 PA 向量加上2PB 加上3PC。原本给我 AB 我不要，我要换 P 开头怎么换？你会背解满就背 PB 减 PA， 不会背就是 A 走到 P，P 走到 B， 可以吗？如果不会就把 A 走到 P，P 走到 B， 再换符号就好。我都是这样记，所以 AB 就换成 AP 加 PB， 接着移过去 AP 换成负 AP。 负 PA， 所以整个移到等式的另一侧，就可以得到有2个 PA， 然后呢 PB 移过去少一个，加上 PB， 还有3个 PC 要等于0向量，我就找到2PA 加4PB 加3PC 等于0，所以自然我通常我都不会再写下面了，这是我的习惯，可以做就画图。 所以给我一个三角形 ABC， 然后 P 在内部，就把这图画出来了。所以这色的面积比的关系就出来了。PA 前面是2，就找没有 A 的，所以 PA 没有 A 在这 ，PBC 这里就是2份，这里就2份。然后呢 ，PB 前面没有写系数是多少？不是0哦，是1哦，好不好？没有写是1，所以 B 没有 B 的在这 ，AC 没有 B， 这里是1份。 最后 PC 前面系数是3，所以 AB 没有 C， 这里是3，所以3个面积我自然就画出来1:2:3。所以第一小题它先是 AB 在这里是3，然后呢再来是 BC 在这边是2，然后最后一个是 AC 在这里1。那我想第二小题就像废话一样，假设总共面积是12。 总共面积是12，它这总共几等份？6等份，所以就当然是2倍，可以吗？所以三角形 PAB 的面积就3乘2等于6。有关面积比，我大家都用这个方法做，有点麻烦，要多记一个公式，这要多记一个公式。 但如果你不记这个公式，你就变得要一直用分点，你要做2、3、4分点才能求出面积。看个人喜好。